右相，尝一口今朝送来的岭南血宴吧。那些胡商说今年船行得远，运气又好，才采到这些极品。送去宫中都备好了，是何品质？都已经备好了，和右相尝的一样。让他们换了吧，换成与去年品质相仿即可。今年这确实是极品，但若是明年续不上了，该如何是好？给圣人办事，不但要求好，更要求稳。右相，圣人最喜欢的那株牡丹发新芽了，恢复的还不错。那就好。记住，这才是我们该关心的头等大事。姐姐，你就不必担心了。这6月初1，他死不了。你是他的人，自然帮他说话。从今日起到6月初1，这其中的变数又有多少呢？我为何要日日为此事操心，跟他的命运交织在一起？你刚刚一口茶，口汁都花了。这做生意呢，不要只顾着眼前的得失，目光要放长远。一个好的机会，抓住了，后半辈子便有着落了。我若是你啊，我定要极力劝说自己的金主，拿着区150贯，还李善德一个大人情。这李善德完成了荔枝转运，以他的为人，他定要念姐姐你的好呀。这可是后来人花10倍、100倍都换不来的交情。那他若是失败了，自然还会把钱还给你，因为他在死前一定要给自己的孩子买个平安。所以不管怎么样，你背后的金主都不会吃亏的。你给我站住！别跑！你给我站住！哟，这我孩子呢？我孩子呢？你急什么？之前我让你还贷，你不是也让我别急吗6月初1之前的钱，我不是还给你了吗？而且我也跟你承诺过，6月初1我把剩下的钱都给你，你还要我怎么办吗？我想让你现在就还钱啊！听说今日去办批文了，可有好消息要与我分享？这批文它哪儿那么好办呢？那不都得各个衙署跑个3、5次，转还个2、3日吗？我才回来1日，你放心，这个批文呢，我肯定能批下来，钱我也能还上你，差事我也能办成，行不行？你相信我。刚刚已经有人劝过我了。李大使艳福不浅，找对了良人。你放心，今日我不会为难你。只是我也需要给我身后的金主一个交代。啊。所以你此番回来，务必要让我吃到定心丸，否则我不会再任由你走出长安了。知道了。快点的，快点！要关房门了！
快点快点！别磨磨蹭蹭的，快点！谁让你今天带他去见他们？啊？谁让的？快点快点！不是孩子也有个三长两短，你负得了责任吗？他们当时人多，我没法跟他们硬碰硬。我是个商人，我知道他们的行事方略。再说了，区区100贯，区区100贯，区区100贯，那是今天你运气好，孩子命大。知道这是哪儿吗？啊，这地方是你说了算的吗？啊，是你张嘴闭嘴几千贯大生意，你说了算的地方。这是长安，长安知道吗？三教九流，鱼龙混杂，那100贯能买？你去哪儿？你去哪儿？那长安108坊，你去哪儿？这边。后面的，快点说，想不想出去了？哎，张叔，哎，你帮我能看一下孩子？好，阿姨，你干嘛去？阿爷给你买点吃食，帮张婶摘菜。哎呀，行，来坐这儿来。这真乖，行。昨夜我做了一个梦，梦见李善德在长安城里冲着我笑。这事儿切勿动怒，为这种人气坏了身子，不值当。鸡飞蛋打，两头空啊！赵长叔，你不一直认为你是足智多谋、聪慧过人吗？我看你还不如一只鸡。人呢？去查，去追，去找，否则我把你皮扒了。我不如一只鸡。Lighten up, take me on your magic river. Tell me all your dreams align. Sign me up and tell me about the people that you know who are trying to feel. 我给你带了碗热乎的吃食。
刚才说话重了，着急，别往心里去啊。我没怪你，我知道你担心秀儿，你是个好阿姨。我是什么好阿姨？我这么拼命，就是不想看到秀儿才这么小，就成了没有阿爷的苦孩子。我不是这意思啊。行，你趁热吃。我是很想没了，阿姨。这么多年，我对我阿爷的记忆都模糊了。我是看见你跟秀儿相处，才拾起了一些记忆。我阿爷从小对我非常严厉，他教我骑射，带我出海。有一次我坠马受伤，他摘下一枚常年佩在身上保佑他平安的戒指，让我戴上，说海虎的女儿不能娇气。说他的戒指能保佑我平安。我当时没有哭，我就是怨恨他。我觉得我的阿爷为什么不能像别人的阿爷一样，关心儿女的安危？我就是想让他哄一哄我。后来我才知道，他当天就杀了那匹马。可就是那次，我跟他赌气没有上船。他到了岭南，就葬身湖上。女儿啊，都是阿爷的软肋。你阿爷不是不关心你。他知道海上风云莫测，他不知道自己能不能安全的回来。他呢，是希望你知道，你即便没有了依靠，以后靠自己也能好好活下去。可是这么多年，我一直在何有光身边生活。他跟我阿爷不一样。对我特别宠溺，他帮我洗去了海盗的身份，成功上岸，成了捕商商会的行首。但是这么多年来，他给我的精致的生活，一点一点地改变了我原来的模样，就好像是一把刀，镶满了宝石，鎏上了金。却藏在鞘里。慢慢的生了锈。我现在失去了身份，没有钱财，孤身一人逃到长安，我拿什么给我阿爷报仇？我什么都做不了。生活呀，是块砾石。刀呢，你得经过磨砺，才能重新焕发出寒光。你毕竟是海虎的女儿。相伯，今日我办完事就来接他，好好吃饭啊。有了。哦，哎，这来的这么早，你阿爷又有差事啊？他说他今日有8个头筹。
上林署监视，主公稍后。奇人，奇人呐！不敢不敢，有能力，更有想象力。哎，不成想我们长安竟有你这等大才，啊！说，现在需要我帮你什么？我需要一份正式的官府批文，这样才能帮助我调动沿途的船只驿马、官署驿卡，才能让各个署衙配合无间，方能在贵妃的生日宴上将这个荔枝运抵长安。时间不多了，还等什么呀？直接走流程。来，先把这些登记存档的文书填了啊！谢谢监事，您呢这是帮了我大忙啊！哎呀，有此高才，如此壮举，我理应支持啊！贵妃宴上能吃鲜荔枝，这是谁想出来的主意？绝妙啊！这彰显了我大唐能力强大，物产富饶，能人遍布。你说这宴会上的荔枝，它是荔枝吗？不，那分明是我大唐国威啊！9天昌河开宫殿，万国衣冠拜冕旒。到时候就是这个气象，也好让那些邻邦们长长见识。哎，到时也让我开开眼啊，看看这鲜荔枝长什么样。我定不忘监事的恩情。嗯。怎么是从岭南运来啊？啊，圣人要的就是岭南的荔枝啊。哎呀，错了错了，我这太湖寺啊，只管是番邦来贡，收的都是大唐以外的进献，这岭南的事儿啊，我可管不了啊。那我岭南的荔枝我找谁啊？啊，四方进献，应该是坐堂署。你跟踪我？某是奉司城之命护你周全。你是建安司的人，那便请你回禀卢思成，我要见他。听闻你要见我，卢思成，相信我的事儿，空浪先生已经告知于你。此次急于见你，一是想当面表明心意，我来长安是想助力于左相；二来是想递上此举报信。这些年，何有光利用我的商船，将不义之财清洗为正当的名目，向右相行贿赂之事，还有那些贪污徇私的勾当，我都了然于胸。已为卢思成写下，条条都是重罪。若是左相能呈递给圣人审阅，定可将右相和何有光一同治罪。一面之词，不足为证。卢思成，我的父亲是岭南尽人皆知的海虎，母亲曾是湖商商会的行首，我的话并非没有分量。况且何有光徇私之事，我也参与其中。我舍了自身性命将其纠全，我相信是可以服众的。这若是对付他人，这些足矣。可我们要扳倒的是大唐宰相，
且右相又贵为贵妃的兄长，仅凭你一面言辞，还远不足以将他定罪。姑且圣人信你，可这朝中皆是右相的心腹，到时若是被有心之人利用，说左相借你之手，恶意谋害右相，那难堪的便是我们了。就算圣人因此对右相心生下邪，也不会强行给他定罪。待圣人消了气儿之后，贵妃再在圣人耳根子边上美言上两句，这事儿十有八九可能就这么算了，甚至激不起一丝涟漪。那此番我来长安，对你们并未有任何帮助。对付右相这种老狐狸，还需万事俱备，一击致命，才不会留予他翻身的余地。信，我收下了。但我们还得等空浪先生在岭南收集证据齐备之后，你再出面指证。那这么说，我便只能等待了。阿密达，此时左相与我已谋划多年，这盘大棋多为首长。不过，蛰伏并不代表没有胜算。我们不质疑你的诚心，但是要你有耐性。算日子，李善德应该到长安了。李治的事办得怎么样了？秀过得好不好？我们饱食终日，日日蹉跎。还有那空浪先生，给钱。梁文，啊，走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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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是，那你们总得告诉我，我应该去哪儿吧？我去哪儿？不要在这里聒闹，走走走走走，不要。何事在此喧哗呀？啊，说了多少遍了，待人接物需要客客气气的，往来勾兑皆是为朝廷分忧，都不容易。徐监事，乐平，乐平兄，梁元兄。早就听说这长安出了一个荔枝使，没想到这倒霉差事竟然是梁元兄你呀！别提了，如何呀？梁元兄，你确实找错地方了。你所想要的存储糜费，是在转运途中的损耗啊。我们左藏署呢，只管收纳，不管转运。你要的转运糜费，得去兵部，找兵部的驾部郎中。兵部哪儿那么好进啊？他这个，驾部负责运送，你们左藏署负责存储，那应该老打交道。你能不能？哎，梁元兄，这左藏署确实和驾部多有往来，但是吧。我也只是个小小的监事，跟驾部郎中说得上话的，也得是我们署令。是，那能不能让署令帮我把这个札子递到兵部去？这样，这札子呢，你先留下，我试试在我们署令面前美言几句。我求他将这札子递到驾部郎中手里。这就帮了大忙了，帮了大忙了，这严重了，严重了！你我同窗3年，当年的算学你可没少帮我，于我而言，良师益友啊！哎呀，这谬赞了，谬赞了！你说我这个差事吧，说好听了是美差，其实是个死差。你都不知道，我这2日啊，不说了，帮了我大忙了，乐平啊，哎，救命之恩，受我一拜。梁元兄严重了，严重了。
我着实不知道他是你的同窗，若要知情，定会好生相待。那倒不必，只不过是当年在一起读了3年算学罢了。若是真的关系好，他能不知道我在左藏署？那你还说要帮他订闸子，那不是敷衍他吗？他那个人特别的轴，我不这么说，他能走吗？那闸子很明显不合规矩，我递上去，不就等着丢官挨骂吗？为了一个外人，不知道。日后如果他再来，你便告诉他这闸子已经递上去了。兵部怎么样，我们管不了，这事儿也就不了了之了。哎，梁元兄，你怎么又回来了呀？如厕路过，被你上了一课。我就问你一句，你明知道我与天争命呢，干嘛还给我扯这些弯弯绕绕的？好，那我也问你一句，你明知道你这是个死差，却还要开口让我帮你递这个闸子，你与天争命，我就活该为了你这死差挨骂丢官吗？念在同窗之谊，我与你留了面皮。若是换了别人，早就轰出去了。你要把我轰出去，我都不怪你啊，那是公事公办。但是你得跟我说句实话吧。你明知道我已经没有时间了，你还耽误我一日，你这不是耽误的时间，是耽误的我的命啊！李善德，这么多年了，你还不明白吗？我们做监视的，宁可无功，不可有过。你自己的差是什么样，你自己心里没数吗？我凭什么？你知道自己是个死差，你还上门求我帮你办事，我凭什么帮你递这个捅破天的闸子？就因为当年你教了我点算术？你可真是好算计。行，既然你不要这面子上的功夫，我和你说实话，你这闸子呀，也别去兵部递了，没戏。实话告诉你，这闸子连兵部大门都进不去。耻与你为友。兵部我自己去。站住！可有嘱咐？我有事情去见驾部的主事。军事重地，无主府者不得闯。快！闸子，我捡闸子。我们阻你，也是为了救你。这兵部的将军，你冲撞了谁，就等于丢了半条命。赶紧散了，别在这堵着门口。你说以前荔枝运不来，他们避之不及，现在有了转运之法，这荔枝可能运来，他们怎么还是敷衍搪塞？你这差事，即便是为了圣人之心，可与那一般的孔目小吏有何干系啊？办成了，得失的是你；如若办不成呢，与他们脱不了干系。你找正事堂里的诸位相公闹去呀！四方郡县应该是左藏署，路上不归我们管，你要按流程办事。走吧，走吧，走吧！这闸子连兵部大门都进不去。
怎么回事？上脚，哎呀，这个打怎么又打架了？平日里他叫我往头大，我也就忍了。他竟然敢说我阿爷领个死差，国母6月初1，我不揍还不行？好了，撒手。是我阿爷干死我的，但是查案成了诈骗了。你就是那个倒霉的律师使，岭南的律师要是用不到查案，你就会被处死。他们都听说了。你现在就问他们，你到底是不是律师使？你们回去都跟大人都好好说这个荔枝它能运到长安来，是怎么？秀儿，真不理阿爷了？来，看看。你这真不理阿爷了？秀儿啊，这个荔枝使呢，是个美差，所有转运使在阿爷面前都抬不起头。因为他们嫉妒阿爷，才把这事儿传成这样的，啊！我秀儿冰雪聪明，这个看不透啊。他们为什么要嫉妒荔枝使？阿爷问你，你说天底下所有的差事儿，给谁办差事儿最重要？是圣人。对呀。那朝廷是不是得花大价钱，为了给圣人这个事儿办好？而转运这事儿呢？是路途越远，花费越大。那你说咱大唐这个疆土之上，还有比岭南更远的地方吗？哎，那便是了呀。所以阿爷去岭南给圣人运荔枝，啊，这花费是最大的，油水也最大，所以他们才嫉妒我。哎，这2天，阿爷去各个署衙办事儿，那就没有不认识我的，那全嘴里都说着我呢。可他们都说。岭南的荔枝是运不到长安的，阿爷的任务不可能完成。阿爷就要做第一个把荔枝运回长安的人。那些人办不成，是那些人不行，阿爷不一样啊，因为阿爷啊会算。笑一笑。阿爷，你没有骗我。没有。阿爷，那我还有一件事要问你。阿密塔会一直留在长安吗？这个我不知道，我还没有问过他呀。那他会一直住在咱们租的那个房子里吗？没有。那房租要是到期了，他得自己交钱。那他不会搬到我们家来住？那搬我们家干嘛？我们3个怎么住啊？秀儿啊，阿爷跟阿密塔就是朋友，就是朋友。你阿爷这一世，心里边只想着你阿娘一个人，也只有你阿娘懂你阿爷。以前阿爷是算科出身，莫名其妙的就被弄到了上林署，整这些花花草草。阿爷是外行。后来呢，认识了你阿娘，我们成了亲，搬到了这里。你阿娘亲手种的那棵桂花树，有一年冬天呢下大雪，我说这桂花树啊活不了了，但你阿娘就坚持照顾它，
侍弄他，给他施肥。你阿娘说，一定能救活他。果不其然，第2年，这桂花树就发芽了。你阿娘说呀，花花草草都有灵性，你对他们好，他们会报答你的。桂花有折桂，是贵人相助的意思。后来在上林署，你阿爷天天弄这些花花草草，总想起你阿娘这句话，不知不觉就成了行家。所以啊，这辈子你阿爷想的，只有你阿娘一个人。嗯。七郎，空浪先生不是嘱咐我们，无事莫要再来空浪书局吗？这不是恰好路过吗？顺便问问事情的进展，不是很正常吗？七郎，你这哪里是路过，你这是急奔空浪书局而去。再说，你要问询这事情的进展，为何还要买那女子用的团扇？咱不能空着手去吧？这叫礼节，懂不懂？我看是七郎多日未见空浪先生，思念成疾喽。高，从小到大，有没有人撕过你的狗嘴啊？七郎用心的都是要紧事，没有一点闲暇顾及儿女私情。打得好。哎，高，你看我今日这身大方吗？得体吗？七郎今日真乃翩翩着世之佳公子也。过来，过来，过来！再学赵新民，我弄死你！回去等消息。啊，我知道空浪先生的规矩，需依序办事。可我这次相寻之事10万火急，这一挺银子，是希望先生能先办我的事儿。既是规矩，便不能破。话我会带的，请回吧。桂林兄，新平兄，哎，你怎么会来这儿？来书店自然是买书啊。您不是来买书的吗？某是买书啊。没选的中意，想到别处再看看。哦，那改日再聊。告辞。告辞。人呢？新民兄怎么又回来了？刚才内侧书格啊未看，回来再找找。正好陪陪桂云兄。桂云兄这是要找何书啊？哦，我寻一本《寿比南山弘愿经》，好日日念诵一遍，为右相祈福。
哎呀，桂英兄对右相真是一片忠心呀！你这粉绣细绢的团扇，一看便为女子所用。莫非这书局有桂英兄中意的女子？新民兄误会了，这团扇是我自己所用。莫要说笑。你看，这个扇子另有玄机哦，显白。这荔枝使若是真的掌握了转运新鲜荔枝的方法，那他手中攥的可是泼天富贵的敲门砖呢。听说李善德回来了，当真？不如请他来，回上林署小叙，如何？热。寒黄准色似秋光，欲多年求不得，要嫁有女出朝城，要在深闺人为生。天生丽质难自弃，一朝选在君王侧。眉目一笑百媚生，流光凤带无颜色。清池温泉水花洗凝脂，子儿夫妻交无离，四时形成恩泽丝。有病花叶经不药，芙蓉朝暖都成香。小苦短日高起，从此君王不早朝。承欢寺业无闲暇，承从承有也专业，后宫佳丽3000人。纯爱在一生。